Hello， 小伙伴们，欢迎来到慧姐说电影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长颗青春痘就能一夜暴富的故事。人生中最痛苦的事儿，莫过于自己的青春已不在，但青春痘却依然在。正如我们的光头强一样，处在中年油腻大叔的年纪，却还要操着18岁时长痘的心，也真是不容易啊。这天，光头强正在自家厕所感叹人生，抬起头时，忽然发现脸上长了一颗痘痘。他揉了揉眼睛，以为自己眼花了，可再一看，痘痘还在。于是他忍不住右手摸了一下，谁知竟然摸了一堆金币出来。光头强顿时蒙圈了，随后他灵机一动，又按了按痘痘，顿时又一堆金币出现在眼前。这可把光头强给高兴坏了，仿佛发现敛财之路，抬起手就在脸上咔咔一顿怼。凭借单身多年的手速，分分钟时间就让房间里的金币堆了满满一屋子。光头强高兴得不亦乐乎，可是开心没两秒，一回头，光头强发现自己的眉毛上竟然又长了一颗痘痘，而且比脸上那个还要大出好几倍。他心急火燎地用手摸了一下，不料整屋的金币瞬间全都消失了。光头强惊慌失措，赶忙拼命去按那颗可以发财的痘痘，果然金币又出现了。光头强紧张的心也放了下来，然而鼻尖上不知道什么时候又冒出了一颗痘痘。光头强犹豫了一下，但还是按了下去。这一按不打紧，竟然按出一撮胡子。光头强急忙用剃须刀去刮，可刚刮完胡子，头上就又长出了一绺头发。光头强也变得又矮又丑。光头强看着自己的模样，内心那叫个崩溃呀！他想要按下眉头的痘痘，可看着满屋的金币又十分的不舍。经过一番思想斗争之后，光头强还是按了下去，终于一切又恢复了正常。然而故事的结尾，光头强依然没有经受住金钱的诱惑，按下了那颗可以给他带来金币的痘痘。影片随着一声惨叫结束了。不在金钱中爆发，就在金钱中死亡。无尽贪婪的背后，就是用生命作为代价。如果真有一颗这样的痘痘，那么你会怎么做呢？欢迎留言告诉我哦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喜欢的小伙伴们记得点赞关注啊，咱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